罗海燕穿着从丽娜处借来的裙子，因为太短，她往下拉了又拉。丽娜埋怨这是她最长的裙子，都拉变形了。她只能尴尬地笑笑。丽娜熟稔地向罗海燕介绍两位老总，罗海燕有点不知所措。张总明目张胆地把手放到罗海燕大腿上，他看到张总手腕处的袖口，突然想起了陈小伟，表示歉意后离开了。丽娜询问罗海燕离开的理由，罗海燕告诉她接受不了她那样的做法。罗海燕赶到之前去过的裁缝店，用为数不多的兼职工资买下了陈小伟看中的袖扣，她希望男友看到后会开心。罗海燕又匆忙到比特斯公司想拿回自己的笔试试卷，恰好遇到 Scarlett， 她告诉选择罗海燕的理由不是分数，而是试卷中所体现出来的内容。看不看得到自身优点不重要，他们需要的是能发现别人身上优点的人。 Scarlett 看出陈小伟是罗海燕的男朋友，以及罗海燕此次来的目的，最后忠告罗海燕，人生每一步重要选择都不能被别人拖后腿，哪怕是你的恋人。此时的罗海燕不以为然。第一天上班的罗海燕去得特别早，碰到了同公司的艾米。罗海燕惊奇，公司这个时间点几乎没人。同为新人的艾米告诉她，广告公司到得早的都是实习生。罗海燕恍然大悟，人事带罗海燕跟 Kate 到他们的工位，告诉他们会得到 Scarlett 的亲自指点，不过淘汰率会很高。罗海燕对 Kate 坐下后，首先从包里掏出来的是各种化妆品，还有随身听，目瞪口呆。他看到同是实习生的 Kate， 自然地引起大萌的注意。艾米主动向 Mary 请缨打下手，觉得自己傻乎乎的，比起他们的心思精明，自己完全不是对手。艾米也想得到 Scarlett 亲自指点，故意跟 Kate 说起 Mary 的亲善， Kate 不上当，二人互相看不对眼，你一言我一语，互不相让。陈小伟母亲生病，父亲退休，给他找了一份省城公务员的工作。陈小伟想让罗海燕跟他一起回山东老家，拿出了提前准备好的两张火车票。面对陈小伟郑重其事的许诺，罗海燕想立即跟他走，但心中有一份不甘，他想在上海打拼试试看。陈小伟一个人离开了，罗海燕连袖口都没来得及拿出来。伤心失落的罗海燕把袖口退了回去，盯着店里的西服看了好久。